头顶这个百会，这边是会议问题。这个地方，在我们这个古人认为，这个天空哈、啊，这个天空，这是个天空，是个穹庐一样的穹顶。所以，为什么我们管天空叫苍穹呢？是个穹顶。我们现在建一些古建筑进去也是一个穹顶，中间有藻井，画，这就是穹顶。然后呢，说认为古人认为有天有东西南北四个柱子，在东西南北这四个角柱，这叫四柱，这个四柱也叫四维。这是古人的认识，跟今天科学看不见得完全一样啊。这个叫四维，是吧？这个地方呢，古人认为这个中间这个地质也是中间也是隆起，他认为这样大地是这样，这是个穹顶。那回头是说这个地方，这个穹顶呢，他把这边擦了。这个穹顶这个俯视看啊。这个地方，这个穹顶俯视，等于古人认为，如果他能够站在地球之外，在天之外再来看天地的时候，天外天，等于他在这个穹顶是这个，看，啊，这个地方是什么？在天体上就是北极星，啊，这个孔夫子都说，众星拱北斗，所以这个地方。这等于是它俯视啊，在这个地方往下看，这个地方是北斗，不北极，北极，北极呢也叫天极，也叫天一，也叫大一，也叫太一，啊，它也叫太一，这都是一个，所以呢。这个太呢跟这个太还同，他也写成这个太一、在屈原那个诗里就叫楚辞里就叫东皇太一、天一大一太一太一太一天极都是北极，都是北极星，北极星古人认为它就是天地住在这儿，上帝就住在这儿，天上的最主要的是大神主宰这个天的，他就住在这儿，所以这个是北极。这个北斗呢，北斗七星，这个北斗七星，这个北斗，你看这是北斗，北斗七星。其实古人认为北斗是九星，但是现在看不到了，为什么？因为在四五千年以前，这个北斗星和北极星相距的距离特别近，他们俩呀就几乎是一个，所以古人就一直把北斗和北极毁为一个，所以呢这个北极星在古人认为跟北斗星没差别，他们是连着的，北极星是五颗星啊，北极星是五颗星，我们这个中国那个学问河图洛书中间那个数就是五啊，那真的是古人的智慧不得了啊。这个北斗那九星他们现在呢他离得远了，他一离得远了他已经坠落在我们的那个视线以下去，所以你看不见那九颗星，你现在看到的是七颗星，这个从四千年以来就这样，所以众星拱北斗实际准确的说是众星拱北极，这个勺子北斗七星，这个勺子这第一颗星就叫魁星，八头魁就是这个，就这颗星，这颗星离北极的距离，他们俩这个段距离就叫大剑。这大件比如咱们现在盖房都水泥钢筋了啊，无所谓了，传统的盖房子盖木石结构的房子一定都会要上梁的，建那个最主的主梁的时候就叫建梁，
上梁，上梁要选吉日吉时，木工师傅领头的师傅大师傅还要贴一个红纸，要选择好时间，就指的是这个。等于我们住的房子，人类最早住的房子是模仿地，上帝住的地方，知道吧？所以他一定要跟那个一样的，所以上这个梁，这叫大梁啊。在我们这个建房子的这个叫上大梁，上梁，所以上梁不正怎么样，下梁就歪了，因为那是上边。那么这个地方这个大建，它准确的说它叫太极，它叫太极，它也叫大极，因为大跟太在我们字里是一个字，所以这个叫太极，也就是大极。他们俩这个区域，这个你看，这回你看你过来，你拿着我这个胳膊看，我现在，这是我在说，我这个丹田是太极，我这个丹田是太极，那这个地方呢，我这个地方呢，我这个命门呢，都可以视为是韶星，是北斗，这个是北斗的伴儿，你给我力量，我现在是让这个。北斗的这个，我让北斗的这个北斗的斗把，我拿斗把发，然而我的太极这个地方是不动的。这我就告诉你们，李金武老师之所以重视丹田，就在这。李老师讲不出这个道理啊，他不知道，但是李老师的功夫他练到这儿了。啊，那么这再说天体，这个北斗七星。这个北极星哈，在天体上是永远不动。它为什么是上帝住在这儿？因为它永远不动这个地方。北斗七星哈是动的。它这个勺把呢，指向东的时候，这个勺把指向东方的时候就是春天，三个月；指向南方的时候就夏天三个月；指向西方就是秋天三个月；指向北方就是冬天三月。这一年四季。咱们现在以为日历一年365天，这都是天经地义的。在几千年前的古人，能够认识到这些，他是慢慢观察总结出来的，可不容易。所以天文跟历法是一回事。中国的天文历法在世界上都是比较先进。有人认为我们是来自于这个，什么这个阿拉伯呀，或者其实不是，我们古人先民很早。皇帝炎黄子孙的皇帝有5000年左右，他在那个时候就有天文观，不断的观察，这不再说。我们那个天文观，观察那个有那个玉璧，我这个不叫准确的说不叫玉璧，我这个叫玄机，这个待会再说。那个中间有小孔那个叫玉璧，外边是纯圆的，不带这个卡头的，你干什么？是拿这个看北极星的。是拿着那个玉璧那个小孔看北极星的，跟我们今天用那个望远镜用天文台那个天台那一样道理啊。这个，所以这个地方叫太极。那么他这个意思就是说，古人认为玉帝也好，天帝也好，他住在北极这不动。这个北斗星是旋转的，是吧？刚才已经说了。他一年在古人认为叫刻度，他转这一圈刻度360度多一些，就是365天，他转这一圈就是一年，古人认识到叫回归年。这年转一圈不又来了吗？我们认识一天容易，对吧？太阳下去了，然后一晚上早晨太阳又出来了，这是一天你容易在古人。这古人认识到他发现怎么样有这一年的概念，这可是天经地义大事，不容易的。所以古人认识到叫一回归年，这一回归年是12个月，所以月亮还有关系，与月亮有关系。他发现
这个月亮啊，圆一次，缺一次，圆一次，这一个月28天，阴历28天一个月，然后最后呢，阳太阳看再结合太阳，再结合月亮，这俩一平均就变成了28至31，所以就是平均在30天左右一个月，所以阴阳历，所以纯阳历和纯阴历都不准确，必须是阴阳合在一起才准确。就是观察月亮的民族和观察太阳的民族，最后要把这两个都糅合在一起，这个叫阴阳历。日月经天，哦，它转一圈。那么现在科学我们知道，是吧？我们地球围着这个太阳转一年，转一圈，这是一年。那实际上呢，月亮围着地球转一圈，是吧？月亮也围着地球转。月亮围着地球转，应该是一，就是一年，啊，是一个月，一个月，啊，所以这个它的一旋转，所以北斗是动的，它永远在动，而北极是永远不动。所以儒家说，如如不动，这不是佛家说，如如不动，就指的是北极。不要以为佛家的学问不在这之内，在这之内。如来佛当年也是对着北斗明心悟道，他也是朝着北斗入定，他悟道了。所以他是朝着北斗，他是坐南朝北啊，他开始发悟。因为我们整个我们这个半球大多都在北半球啊，所以这个是他发现，他这叫佛家管这个叫如如，而这个儒家管这个就叫太极，道家管这个就叫太乙，这是一回事啊，也叫一，不是，也就是太乙，就是一回事啊，就是这个地方永远不动，然后我别的。天地呢，坐着北斗这个地车，这个北斗是天地的车子，天地坐着它转圈巡视四方，也就是四方就是八方，过去古人定这个四方也是很不了不起，现在我们说啊，那东方西方南方我们指南针，在这之前那古人在几千年前他定方位啊，可了不得。他巡视四方，四方呢跟四季都是连带的，啊，有了四方就有了八方，是吧？四正四余，所以太极拳练的就是四正四余的，是吧？这个是他这个旋转，所以这个地方呢就叫玄机，这个地方就是玄机。天地旋转之机，我带的这个，这就叫玄机。然后在这上面加个王玉旁，玄机，这个象征的是天的气运。因为北斗呢，北极星还有一个，它是主气之神。就是北极星它是有气的，这个气就叫仪气，仪的气，仪就是它，仪就是北极，独一无二一个，没有第二个星不动天上，只有它不动，所以它是唯一，也就是独一，所以孔夫子说知其一万事毕，吾道一以贯之，这个是根本，就是所以他这个北极星是气的神，他是在吐气，他吐这个气呢，然后往东流，往南流，然后往西流，往北流，就是一个寒暑交替。古人最早认识没有四季，是两季，有点像现在赤道附近，就像印度都是，他们只有两季。你到海南现在，他说他也有两季，一个暖季，一个这个一个雨季。
是吧？一个所谓冬季，就是它只有冷暖两个季节，它没有春秋。这个就与古人的那个观察有关系。这个你们知道这个也好，你就知道这个北斗星的这个地车它是在旋转的，所以它如旋机如轮，片刻都不停。所以老子说啊，周星而不殆，它片刻都不停，一气流行。易经也是研究的这个，当然庄子也研究的是这个，不过他们各有侧重啊。这回就知道了，我们太极，所以古人说腰为太极，腹为太极，但是我准确的说腰腹合起来为太极啊。那么这个中定的规律，就是中间你那个丹田那个地方，那就是太极，就是北极啊，这个地方很重要。所以不管你是不是什么名家，我也不管你跟谁学的，如果你丹田没东西，你根本就没中定功夫，你连自己都管不住，对吧？你看他现在不让他发力，对，他推不动，因为我有中定功夫啊，所以这就叫知己。我先管住自己，管住自己我再管笔，在他动不了我的时候，我能听出他来，我能知道他的力在哪，我就让他出去。所以太极练什么？太极要知道这个道理。所以太极是道，说哲学就是道，成为功夫就是太极功。所以张三丰也好，什么也好，其实他们都是练太极功的啊。这个地方他给他分成两份的时候，这就叫两仪；他给他分成四份的时候，就叫四象。亦有太极，四生两仪，两仪就是阴阳，生成四象的时候就是太阴太阳，少阴少阳。你看，老男人小男人，老女人小女人，这就叫四象，离不了人类，离不了这个。那天地呢？春天呢？夏天呢？秋天呢？冬天呢？刚才说了，分寒暑两季，寒热两季就是两仪，分成四季就是四象。它是先从一来说的，最初古人认为这个天地是个鸡蛋一样的东西，混沌的，就是它只是这么一个混圆的这个东西。天地未分的时候，分了两仪以后才有了阴阳，才有了二气判别，才有了两极，他认识到两极，然后再分四季，有四季再分八节，一个季节里有两个节，哎，然后这二十四节七十二候，所以你看那个诠释套路里，为什么它有七十二声？它是有原因的，古人那个诠释都是有来历，因为这个有数才有理，所以有了理就有数，所以中国这些学问，整个太极这个系统是理数的系统，义理相数。不懂得这个别谈太极。现在我们练的都什么玩意儿，我就不说了哈，我也不去说了，反正就是他练的那东西我毫无兴趣，但是你自以为是你就练了。还有的要找力学，什么找什么狗屁力学，在一个圆的这儿你找什么力学，在圆的这儿你要能找到那个所谓直线的三角的力学根本都不是，对吧？他古人说这个，他是切个平面给你看，如果不给你切个平面，它是个混圆的。所以太极拳为什么要练圆呢？有人说了，某名家说了，我那天突然看，某名家说了，太极拳根本不是练圆的。我说好，对，你认为不练圆，那你就练方去。人家古人向天法地才发明的太极拳，你说太极拳不练圆，莫名其妙。古人认为道就是一往一来，什么东西能转圈回来，转圈就是圆的。所以古人认为，因为天老天爷就在这是转圈的，古人是我看着天象，然后我来做事，他就是转圆的，圆无环无端。你把这个中间的藏，
这图别动。所以天地浑圆，这个时候阴阳不分的时候，这就是无极。无极生有极，啊，有无极有有极，有极而太极，太极就是由这开始分了阴阳，这就分了二。所以无极之前，无无亦有，到有极了。这就是一，刚才说了，这就是一啊。然后呢，有太极了就是二，所以太极就是一而二，二而一，既是一又是二。如果你不懂得一跟二这个数，你就不懂得太极这道理。到三生万物，那三那就已经到了四肢百骸了，是吧？所以提纲挈领，这是纲，啊，这是纲，北斗这是领。所以我们太极拳里有抱七星，无实拳抱七星，抱乃七星，金木水火土，加日月。在身上呢，头、肩、肘、手、胯。七足，这就是七曜，也就是七星。这个七星，抱七星抱哪儿？其实为什么叫抱七星？抱七星就是我现在合成一个，我现在这是一体，所以整劲儿，周身一家，周身一家就抱七星。抱七星，这个时候。你动这儿也不行，动这儿也不行，这全是一体的，所以它是或圆或曲，这就是抱七星。太极拳这个道理，我们明白这个道理就知道。所以太极拳变的人，那么又说太极这个为什么这个话太极这是圆的，是因为古人看到这个天底的穹隆是圆的，这个穹隆这是圆的。所以要在这个穹隆上来表示阴阳，所以这个阴阳鱼的太极出现相对要晚。你把这些擦了，不然不够用。这个呢虚无，道则虚无生一气，道在虚无的时候，这是一气，就是一气浑圆，所以练到后来也是浑圆气。我们人体来，连这宇宙来，都是从浑圆一气来的，不分阴阳，天地不犯，什么都没有，什么都有，这个时候就叫浑圆，这个就是浑圆。所以这个混元就是道生之前就是混元，混元一气，这个混元一气，天地未判，阴阳未分，两仪更本就没有分，是吧？这就是混元。所以这个时候就是所有的佛学说的就是这个，他说空就是这个，啊，他说空空如也，空空如也，这就是佛学的图示，就这样。到了这个。道家就开始不是空空了，他说呀，中间有一点，这一点你可以理解是北极天一，一母道生于一，你也可以理解就是宇宙元阳之气，其实这一回事，因为北极就是气之主神，气的主神，就是主气之神，在这儿。你们到白云观，道家白云观最后一个殿元辰殿，那个元辰殿里每个人的生肖，十二个生肖配上天干地支，六十个甲子，就六十个，每一个年份的那都有你的主
主神，就是你的生辰值日之，你的生辰之神，本命神。那个本命神，你知道吗？在那里面还有一尊神，除了本命神之外，就是有个斗母。我不知道你们这里谁去过白骨观，有人去过吗？去过。那就是斗母。在那个元辰殿里，六十个甲子的元辰之外，本命神之外，唯一供的神就是斗母。斗母是什么呢？在道教的说法里，就是斗母神是天上的斗母大帝，他片刻不停地在外吐气，是因为他的吐气，这个宇宙开始运行。刚才说这个地车在转，然后四季分明，万物生长，啊，天地化育，这就是斗母之神在这吐气。其实他叫什么不重要，反正就是他是唯一的神，啊。那么因为年代不同，在不同的阶段对神的崇拜会有点变化，但不管怎么变化，就是这个天生这个北极是很重要，他也叫紫薇大帝，所以他住的这个地方叫紫薇宫。我们算命的有紫薇斗数，为什么是斗数？紫薇就是北极，斗数就是北斗，他们俩怎么运转来推算你的气运？你的气运就是万物的气运，就是命运，这是一回事啊。所以这个混元一气，这一点元阳，这个元阳之气由这儿开始它旋转啊，它一动，这个是古太极图，这是真正的古太极图，这个要晚出。所以这个图，这个元阳这宇宙叫孙禄堂就老说当中一点，就是那元气的一点，这元气这一点的运用，所以它一旋转，那如果它转快了呢，看到吗？后世我们在那个出土文物上看到很多彩陶啊、石头上、玉上都有这个纹，有人叫太阳纹，有人叫漩涡纹，叫啥？有人叫云气纹，叫啥东西？实际上，那个是古人推想天的旋转，天体的旋转。所以在中国，其实西方也一样，在中国就是天是老大。宇中有四大，老子说天大地大道大，这就是最大的大。这个就刚才说了，它就是一，一就是元。所以什么叫一元符石？就是这每年转一圈，每年转一圈，永远转，千年万年了。现在科学说天体叫什么？地球46亿年，太阳系，简直人类无法想象的数字，你也不用想了，反正就是永远。所以这个圆，它转了一圈又回来了，年复一年，今年明年，明年后年，千百万年，人在这过程当中，你只不过你在这个过程当中你很短暂。即使你是百年，它也很短暂，在这里，是吧？你又这到这儿，你还没到这儿呢，那简直都看不见你。如果你现在看看那个哈勃望远镜拍的那个银河系那个悬臂图，你就知道，那个古人画的这个古太极图，就跟现在我们哈勃望远镜望到的这个银河系的那个星云图是一样的。古人厉害。不厉害，他可没有望远镜，但是他发现的道理是一样的。假如你们关心古代出土文物的时候，不管那个纺锥轮
还是那个玉器，还是那个陶器，还是古石器上，全部有这个，都一样。还有的时候你会看到一个这样的图文，有人管它叫亚字，实际这就是古人八方的概念，或者说叫四方的概念。古人认为天圆地方，天是圆的，地是方的，所以在玉里呢，这个玄机，或者说有一种叫玉璧，刚才我不说哈，有一个叫玉璧，这个玉璧是古代出土的重器，你看那个玉璧的形状跟我刚才画第一个那个太极图那个是一样的，它就是通过这儿来看这儿，聚焦。这个玉璧是据说古人说是它是理天的，它是理气。然后还有玉琮，把这个擦。这是玉璧，还有玉琮。这个玉琮呢，就是这样，四面或者八面或者什么六面啊，就是这样的玉个，中间是圆的。它这个玉琮，据说它就是理地的，其实这个说法只是说法之一。还有一种说法认为它本身就包含着天地合一的意思，它的外面是地，它这个中间这个是天，天圆地方，这个不管是哪个，就是我们要知道从无中生有，有中分太极，太极有两仪，两仪有四象，四象有八卦，八卦八八六十四卦，我们的身体练的每一个部分都练到了，就是你八八六十四卦都做到了，你只能分出阴阳来，那是二啊，然后你再能够由二四象，由四象再到八卦，这八卦就可以理解成在天的节气里就是八个重要的节气，夏至、冬至、秋分、春分、立秋、立春、立冬、立夏，这八个节，这八个节是这一年最重要的八个节，天地的关节，重要的转关。现在我们人身上也有八节啊，所以大家知道哈，太极练什么呀？就练这个。那这会我再说，刚才我说那个太医，那个太医就在这儿。这个地方所谓的丹田，丹家炼丹的地方，所以我一直说太极拳就是内丹的外功，内丹的动功，内丹是内功，它是外功，内丹是静功，它是动功，所以这俩都练才叫内外合一。我们现在好多那练的都是纯练外边，越练越好看，像舞蹈一样，体操一样，那什么什么，那不是内外合一，所以要练的这个丹田才有。丹田这个地方刚才我说了，这个地方就是大医，这个地方就是太医，所以一气之流行，四肢就是四季，四肢就是它的四季，我们颈椎二十四节就是二十四节气，所以那个都在赤道上，要顺着赤道来研究这二十四节气啊，所以365天就是我人生的所有地方，365个大穴，365个穴位，或者四肢百骸百体都是。我们就知道我们在练什么。所谓的任督脉，其实就是它气周行的运行的轨道。运行的轨道，所以我们练这个地方是一，除了这一之外都是万，你这些地方都是万，
古人认为连到毛发都是，古人认为毛发是天地里的那个草木，汗毛都是草木，所以它天人合一嘛。那这个天，刚才说那个天体跟这个人，它是一个，人身是一个小天地，天地是个大人身。所以你明这回就明白我刚才为什么说要让这个顶进要虚灵，它是天的最高处。再说古代那个天，那个古文字，那个天字，古文字的人字哈，古文字的人字它是写的侧面，古文字的大字是人的正面，这个大字就是一个人正面站立的样子，就是这样，这就是人字，这就是大字。这个大字的顶头，人的头顶这个地方，我做一个指示，这个地方加一点，这就是天。人的最高处就是天，脑袋这就是天，这地方是你人身这个天地的天，它最高处。刚才说那穹顶啊，所以这个地方要虚灵顶进，天要虚灵，天之最高处。庄子说在太极之先而不为高，就这个仰之弥高，就这个地方。你看这个小孩，比如他现在给我往上一点的力，我就让他往上走，这就是仰之弥高啊，他的力偏上，要攻击我这儿的时候，这就往上走，他的力给我的偏低的时候，往下来，我就往下走，这就是俯之弥深。他现在往这儿来攻击我啊，这个在这儿呢吧，你看现在呢，瞻之在前，呼延在后，让他上后边去了啊，你看着他在前边，他在后边去了啊。还有一个意思，他现在在这儿来攻击我的时候，看着他的前面，但是我实际上打的是他的后面。所以这个地方，这是天，头顶是天，天者颠也，最高处，把这个头顶要领起来。然后所有的这些地方都要松出来，最重要的要松两肩，再重要的要松两胯，这个两肩两胯不松没有用，永远你也得不到腰力，你就是练十年它也长进不大。就是咱们刚才看大家这个两胯两肩都松得不好，当然这个慢慢来，但是也不是说没有方法，也有方法，但你掌握的不好。所以松是永远的，但松而不懈，并不是说松软了松塌了就行，那不行。所以有的名家说大松大软，那我就不同意，那我不认为大松大软。这回再说太极拳练的这个，它只是练这个，然后真正练到神明那一部分才接近丹法。如果他不接近内丹的丹法，就谈不上什么水火呀，谈不上什么这个乾坤的，谈不上阴阳了，没那么多。所以李金武老师说，有丹田然后有一切，有中定然后有一切。所以我们学，尤其我融合几个老师所学，丹田是根，丹田是气之根，身上这个丹田这个位置呢，是我们人身上下前后左右的中，这个地方是空的，这个地方是虚的，你必须这么练才有这个。所以这就是一太极拳就练这就够了。太极拳主要是命功，李金武老师传的这个内功主要是命功，命功就是下盘和人盘，到天盘这一部分，走到头部这天盘这一部分，你这个都是黑的，这个走到这个上面上，这个地方是人盘，这个地方是地盘，这个地方是天盘，这叫三盘。好，你把这个先擦。
发了。所以上边这一部分是天盘，这是人盘，这下边是地盘，这叫三盘。天盘这一部分是修肝功的，是要让你开智慧的，是修命功的，这是性功。下边这个地盘这块是命功，命功是什么？就是你有形的这躯体，你是胖啊还是瘦啊，你是弱呀、啊、你还是强，你还是强啊，对吧？所以命功这一部分是练这个下盘，天盘这一部分是练上盘。这个是上丹田，这是中丹田，这是下丹田，三田。中丹田是练人的，上盘这是练性功，是练神的。下盘这个地方啊，这个地方是练精的。精也就是气，气跟精是一回事。中间这个地方是练气的，啊，神气精，天有三宝，日月星；地有三宝，啊，水火风；人有三宝，神气精。所以下盘怎么样呢？地盘，天是随时在运动的，地是相对静止不动的。所以呢，你看。他来攻击我的时候，当然我是要用这个上面来接，用中上来接。那他给我力量的时候，我下盘不动，不得已才动，是吧？那我这只是动上盘，那我这个下盘不动，这个只有李静武这门，我是说得着李老师功夫的那个法脉的人。才会有这种姿势跟人打手，一般人都是要拉着架子的，对不对？所以下盘基本不动，如果我真的下盘有动，那就是另一种了。天地人三才，三才合一贯成一个，这才叫贯通。这个我呢不多说。三才一贯，精气神合一，三才一贯，精气神合一，这个才叫天地合一，这时候你才有资格说天人合一。我们练气之根，我们练的是劲，是气劲，所以气的根在丹田，劲的根也在丹田。古人说力有己发，力有己发，有后背里面力有己发，这个力量在这儿，由这儿发出来，这是人呐、啊。这是人呢、啊、是吧？这叫夹脊冠，由腰背着发，是由腰和背着发出来的劲，所以实际是腰背劲，神通于背，灵极于顶，到灵极于顶的时候练的是神。所以你现在先要练下盘，但是开始的时候下盘要稳，你不能脚底下晃晃晃晃荡荡的半蒜，这个不行，是吧？就是你看，就是他现在给我力量，我必须下盘不动，我听住他的劲儿，然后我下盘不动。这个所以开始一定要练下盘稳定，相对于天盘，下盘是比较稳定。天盘是天上天气流行，古人认为天上都是气，这也是很不容易的认识啊，在那个时代。这个时候不是我的臂力赢他，
是我的丹田赢他，是我的丹田的内劲儿赢他，但我这内劲儿必须要传导到我这儿来。如果我传不上来就没用了。好教授。